当媳妇和我冷战2天后，饭也不做，饿了只顾自己找吃的。我决定用放屁音效整整他。还不理我，那就别怪我了。有人。这是铁心不跟我说话，又开始吃了，给你来个狠的。你是不是有病啊？咱这吃东西呢，一直在旁边放屁。你不是不搭理我，你和我说话干什么啊？这个出来，你吃你的东西，我放我的屁，你什么事了？你可别叫我还噼啪噼啪了，我怎么吃啊？我肚子里有气，我也不能憋了啊！留远点啊！至于要吃你吧？我吃得下去吗？2个人放屁，臭死了！这不吃的挺香吗？这次来个连环屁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没有夹住啊。妈呀！不是你吃啥了？你是个屁精吧？啊！我肚子有点不得劲儿，可能是吃啥什么东西了。那你肚子不舒服，你能出去放吗？你能不能滚出去放呀？啊！你凭什么叫我滚出去呀？你怎么不滚出去呀？行，我滚行了吧？啊！滚吧！这东西也能把你这么个可思议玩意。我他妈来了！我跟过来干嘛呀？哎呀，这个屋空气好，那个屋熏透了。屁，留远点。哎，我换一下，我不放了。你再放纵你。都不中我呗。给你来个连汤带水。再见我的爱，不是，再见我的过去啊！完了，不会是拿裤兜子里了吧？我以为是个霹雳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厕所呀！可是我那就真不该走了，我一会儿怕逃出来了。等着。等会抹的一手黄豆酱。哎呀，媳妇儿，能赖我一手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对不起啊。